你知道朝聖之路竟然還可以坐船嗎？今天是靈性之路裡面最厲害的重頭戲，也就是可以改搭這一條 Camino 唯一官方認可的水路。我們要追隨聖地亞哥2000年前的足跡，探訪朝聖之路的起源。我們還會去他曾經傳教過的大石頭打卡。相信我，不管你有沒有信仰，今天的路線都會讓你有所感動。你好，我是 Alison， 歡迎訂閱我的頻道。那我們現在馬上開始。現在是6點45，我要去集合的地方了，轉角就是了，很快。昨天晚上在睡覺的時候，我就一直聽到有風聲，怎麼只有我一個人？集合地方不是這裡嗎？哦，有看到人了，安心多了，他們在後面。好，總之就是風很大啦，所以我把我多穿了一些衣服，然後褲子也穿了2條。他問了一下名字，看到名單上有我的名字，就讓我進來了。現在我要上船，一切都非常的順利。这是他給的一些小餐點。Hola. Mi nombre es Santiago. My name is Santiago. 這就是我選擇走葡萄牙之路的最大原因，因為可以切換到神秘的靈性之路。這是有官方認證的唯一一條可以用坐船來代替走路的朝聖水路。這個船是季節限定的，而且完全要看潮汐來決定開船的時間。出發的前一天，船公司就通知我要提早1個小時出發。但好笑的是，只有我們這一間改時間，別的船公司都沒有。那時候我心裡想說，難道別的船就不會受潮汐的影響嗎？反正我也不追究了，可以出發就很好了。所以我們就這樣在風又大又冷又黑的情況下出發了。上了船之後暖和了很多，但整個航程有一半的时間都是天黑黑的，什麼都看不見。幸好到了水上十字架之路的時候，天色亮了，我們也看得到十字架。這樣的十字架總共有17個，是用來標記傳說中聖地亞哥遺體經過的路線。大家都知道，朝聖之路就是要走到終點的聖地亞哥大教堂，但很少人發現這一條水路才是朝聖之路的真正源頭。2000年前，耶穌復活後，聖地亞哥被派到當時被稱為世界盡頭的西班牙傳教。他在這裡待了9年，但最後只收了7個核心徒弟，心裡面非常沮喪和挫折。後來他回到耶路撒冷，想跟其他門徒會面，但卻被當時的國王下令斬首，成為第一個殉道的門徒。他的徒弟們想把他的遺體帶回到他奉獻一生的西班牙，於是就偷偷的把他的遺體放上了一艘石船。神奇的是，這一艘石頭船在沒有舵、沒有帆，也沒有人在划船的情況下，就像是被神指引一樣，流到了現在這一片海域。於是徒弟們就將他安葬在這一區的山林裡面。過了幾百年之後，他的遺體被發現了，也在這裡建了一座教堂，也就是今天我們說的朝聖之路終點聖地亞哥大教堂。所以說，如果當初這一艘船沒有停靠在這一片海域，今天也就不會有吸引了全世界上千萬人走的朝聖之路。所以說，這一段取名為靈性之路實在是太貼切了。那如果你搭不到船，或是不想搭船的話，這段路也是可以用徒步的方式繞路到我們下船的地方，只是要多走30公里而已。我搭的這艘船剛好全部都是西班牙文，所以它有一些解說，但我卻聽不懂，覺得很可惜。最後還會幫我們蓋一個專屬的水路特別印章做紀念，之後還可以憑着這個章去申請靈性之路的證書，而這一段水路也不會影響我領一般的朝聖之路證書。我的靈性之路就在這裡結束，現在從這裡走回陸地之後呢，就接回普通的葡萄牙之路。今天我的計劃是下了船之後呢，先在這個小鎮 Pardon 這裡逛一下。這個城市聽說很好逛，有好吃的，還有很漂亮的教堂，去蓋一個章，然後逛幾個小時之後，大概1點左右才開始出發去我今天住宿的地方。現在我要往前走，然後過前面那座橋，到左邊的那一個小鎮。走到這裡應該就是老城區了，從這邊進去。從碼頭走了半個小時，進入老城區。原來這是一座修道院啊，它好漂亮哦。
一進入到帕德隆的老城區，我的視線馬上就被左邊的古老羅馬橋，還有在後方這座聳立在山坡上的建築物給吸引住了。這是建於18世紀的卡門修道院，沒有開放給民眾參觀。從修道院前面的廣場往下看，視野非常寬闊，還可以看到一棟棟的紅磚砌成的房子，再配上河水流過古橋的畫面，實在是太美了。然而站在橋上面往上仰望的時候，就覺得這個修道院非常雄偉壯觀，同時也有一種優雅的氣質。在修道院右邊的巷子還有一條樓梯可以走去一個教堂，不曉得有多高，但沒關係，多少都看一下。好漂亮的紫藤花哦，滿條街都是。順着階梯上到山頂之後，就會看到這個非常小巧的教堂。這是以前專門給路過的信眾禱告和與神對話的小聖堂。在後面還有幾塊堆在一起的花崗岩，岩石的頂端還有一座高高的十字架和聖地亞哥的雕像。相傳2000多年前，他有在這一堆石頭上面傳教。回想今天一早先是搭船，經過運送聖地亞哥遺體的路線。現在我又站在他2000多年前傳教過的地方，今天好像跟隨他的腳步去過他曾經去過的地方，讓我覺得對聖地亞哥的感覺好像更熟悉了一些，也讓我的朝聖之路更有意義。好，這個半山腰的冒險結束，現在呢，我要下山走回老城區，再次走回來這個教堂了。哦，它開了，我去蓋章，在這裡蓋章。各位看一下這個主教堂的印章，呼應了我今天早上坐的船，也就是一艘石頭做的船，上面載着有聖地亞哥遺體的石棺，還插着一個十字架。還不止這樣哦，來到這個教堂的重點就是要看在主祭壇下方完好保存着2000年前門徒用來固定這一艘石頭船的石柱，當地人叫它 El Pedrón， 在西班牙文是大石頭的意思。這就是為什麼這個小鎮被叫做 Padrón。而聖地亞哥的石棺則是在聖地亞哥的大教堂裡面。接着我就去遊客服務中心辦理我的靈性之路證書。進來之後，他還幫我蓋了個章，然後直接照着我朝聖之路護照的名字，直接印出了一張靈性之路的特別證書，費用是2歐元。接着我就去超市，花了4歐元買了一些吃的，其中還有味王的泡麵。這個小鎮其實一點都不小哦，很多地方可以逛，還有很多餐廳，只是剛好錯過了吃飯時間，所以我就直接繼續我的行程。現在我要從大馬路轉入小路了。這裡的人後院就已經有葡萄樹了，非常專業，自己就可以做葡萄酒。有一隻肥貓耶，有人在餵食它哦。很好。每次看到這些葡萄樹的時候啊，我就想起我以前住在法國漢斯，那些留學生呢都會趁暑假的時候去山上摘葡萄，但摘這個葡萄不止很辛苦，日曬雨淋的，你看天氣就這樣，然後他們就這樣一直摘葡萄，很辛苦的。重點是你還要給錢給仲介，仲介才幫你介紹去哪裡摘葡萄，把你介紹給那些莊園，然後呢還會幫你安排住宿的地方，然後大家都住在一個通鋪那樣，大家那邊吃飯睡覺工作都同一個地方，同一批人一起去，然後錢呢有一些都交給了仲介，還有一些要給住宿，真的很辛苦。Villa， 這就是我今天要入住的小鎮，繼續往這邊走。接着我沿着這一條鐵路走了一會，然後那裡有教堂耶，又走在大馬路上。我到了，我走着走着，突然看到我住宿的地方到了。如果沒注意，我就真的會超過。總結，扣除坐船的那一段，今天只徒步了2個小時10分鐘，差不多是8.5公里。這一間 hostel 超高級的，在一個
非常不起眼的地方，但是裡面你看一下，這裡是自動販賣機，然後這裡是誠實商店，你喝了什麼多少錢，然後投在這裡，然後這是明天的早餐自取，然後還有賣酒的零食，跟紅酒杯一樣俱全。然後這是明天的早餐，看起来不是說非常豐盛的那一種，但是已經很好了。我住了那麼多天，這是唯一一間有包早餐的。然後這裡有很多廚房的用具，然後咖啡1歐元一杯，還有烤面包機給你用，自己可以煮東西來吃。浴室、洗手間男女共用，感覺很乾淨。這也是誠實商店，你要洗衣服的話自己投錢。然後上面還有一層可以曬太陽，哇！今天他都說住滿了，一定人很多，在這邊人會在這裡曬太陽、泡腳什麼的。這是我們 hostel 的 host 推薦我來吃飯的地方。現在有開，我去看一下有什麼好吃的。剛剛跟老闆比手畫腳了好久，終於敲定我要吃什麼了。其實我選的這個是每日套餐，13.5歐元。就是選一個主菜、甜點，還有一個開胃菜。那這是我選的開胃菜。然後，但是我加價，我說我要吃鱸魚，所以最終的價格不曉得會是多少呢？這個是馬鈴薯沙拉，蠻好吃的。這個烤鱈魚太讚了吧！哇！結果那餐吃了19歐元。我剛剛進了這個教堂看了一下，裡面雖然小，但是金碧輝煌，看起來非常的老舊。這一座18世紀留下來的教堂是用花崗掩蓋的，再加上這個地區雨量比較多，比較容易潮濕，再加上斑駁的牆壁，所以看起來比較老舊。好了，就這樣啦。我住的這裡沒什麼好看的，你看前面就是一條大馬路，很多卡車經過，要小心。為了明天可以早一點到達朝聖之路的終點，所以我入住在這一個小鎮。我入住的 hostel 非常讚，氣氛非常好。缺點就是除了這個小教堂之外，就沒什麼好逛的。下一集就跟着我一起出發到朝聖之路的終點 San Diego de Compostela。